观众朋友，欢迎收看今天的新闻播报，我是你们的主持人。今天我们来聊聊美日韩三国最近的一出供应链大作战。这次他们的目标是半导体和电动汽车领域，试图通过强化合作来挤走中国企业，真是一场好戏。首先让我们回顾一下这场闹剧的背景。7月27日，美国、日本和韩国的工业部长在华盛顿举行了一次重要会议，达成了一项重大共识，中国将在半导体和电动汽车等关键矿物供应链上加强合作。会议结束后，三国部长发布了一份联合声明，表示此举是为了平衡中国在全球经济中日益增长的影响力。哦天哪，他们似乎忘记了，中国的崛起可不是靠着挤别人，而是靠着实打实的技术和努力。我们再看看会议的具体内容。美国、日本和韩国的工业部长们在会议上表示，除了加强关键矿物供应链外，还将深化在人工智能和其他先进技术领域的合作，包括与出口管制研究和制定国际标准相关的技术。日本工业大臣斋藤健与美国商务部长吉娜·雷蒙多及韩国工业通商资源部长安德根在联合声明中表示，我们共同的意图是利用这一三边机制促进关键和新兴技术的发展，加强我们经济的安全性和弹性。听起来很厉害，但实际效果如何，我们拭目以待。尽管三国在声明中没有直接提到中国，但他们明确表示需要密切合作，识别由于一系列非市场政策和做法导致的对战略物资潜在供应链的脆弱性，这显然是对中国的一种指责。然而现实情况是，美国频繁使用断供、禁售等手段已经严重影响了供应链的稳定，对中国实施的经济打击已经在某些领域接近经济封锁的程度。去年，中国对生产半导体至关重要的镓和锗实施了出口管制，以应对美国的打压政策。会议上，三国部长还表示将深化在人工智能和其他先进技术领域的合作，包括与出口管制研究和制定国际标准相关的技术。斋藤健在新闻发布会上表示，对于像韩国这样与日本有着互补工业关系的志同道合的国家来说，共同努力构造有弹性的供应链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步骤。此外，会议前，欧盟委员会负责竞争政策的执行副主席玛格丽特·维斯塔格也加入了他们的虚拟会议，举行了四方会议。斋藤健还与安德根和雷蒙多进行了双边会谈，并出席了三国最大商业机构参与的活动。这些机构在活动中签署了加强私营部门合作的协议。斋藤健在会议上还提到，由于全球事务中日益增加的不确定性，例如俄罗斯与乌克兰的冲突，日本和韩国之间的合作对于该地区的发展和稳定变得越来越重要。安德根表示，相关国家应该在氢能和其他新能源、关键矿物以及贸易领域取得成果，这表明三国在推动经济合作和技术创新方面有着共同的目标和愿景，同时也意识到三国在全球经济中面临的严峻挑战。说到这里，大家可能会问，美日韩三国真的能通过这样的合作来挤走中国吗？其实答案并不简单，虽然在三国在供应链合作上采取了许多措施，但中国作为全球第二大经济体，特别是在制造业和技术创新方面已经取得了显著的成就，要想完全挤走中国恐怕并不现实。从另一个角度来看，这种围堵和排挤的策略也反映了三国在全球经济竞争中的焦虑和不安。随着中国技术实力的提升，国际社会已经不再像过去那样单纯的聚焦在西方，同时也开始重视中国的态度和声音。这种变化对西方国家来说是一个前所未有的挑战。总的来说，美日韩三国的这次供应链大作战，表面上看是为了维护自身的经济安全和竞争力，但实际上是一种对中国崛起的焦虑和防备。作为新闻口播博主，我认为这种急功近利的策略不仅不能真正解决问题，反而可能加剧全球供应链的不稳定性。最终只有通过合作与共赢，才能实现全球经济的稳定和繁荣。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新闻播报，我们下次再见。